金庸先生的《天龙八部》里面有一位叫慕容复的人物，武功高强，威名远扬，英俊潇洒，风度翩翩，和乔峰并称中原武林两大高手，南慕容北乔峰，名震江湖。慕容复的家传绝学叫斗转星移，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相信很多人对这个慕容复一定是印象十分深刻。慕容复的为人城府极深，不择手段，千方百计想要兴复大燕，完成祖训。慕容复在历史上确有其人。唐德宗年间有一位吐谷浑的首领就叫慕容复，只是和小说里面完全是两回事。而吐谷浑实际上也是慕容鲜卑的一个分支，这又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感谢您收看收听烽火赵东南的节目，这是漫聊五胡十六国的第10集。以下内容全部取材自官修正史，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。说西晋太康年间，辽东鲜卑慕容部首领慕容射圭的儿子当中有两个不得了的人物，哥哥叫慕容吐谷浑，弟弟叫慕容伟。吐谷浑是庶出长子，慕容伟呢是嫡子，依照传统，慕容伟是接班人。慕容射圭死了以后，慕容伟辗转继位，成了新任的首领，但是很快和他的哥哥吐谷浑产生了矛盾。两家的牛马因为牧场紧张发生冲突，这个弟弟慕容伟很不高兴，就责怪吐谷浑，说这一天天的也太刺激了，不是给你分好了地盘了吗？怎么不让你的牛马走远一点啊？省得他们老到一块干仗啊！这个吐谷浑听了弟弟的话以后呢，也很来气，就说干什么玩意儿了呢？那牛马能和人一样啊？你咋不去好好劝劝他们呀？你嫌我离你太近，那我就搬远一点吧。于是吐谷浑就领着部众开始向西迁徙。这个慕容伟呢很快冷静下来，派人去追，但是吐谷浑去意已决，终究没有再回来。后来在今天青海一带扎下根。这支慕容鲜卑通过和当地低羌民族杂居通婚，渐渐形成了隋唐时期的吐谷浑民族。而慕容伟这一支呢，在辽东同样是子孙昌盛，并且干出了一番更大的事业。慕容伟、慕容晃、慕容俊祖孙3代经过60年时间的苦心经营，入主中原，与东晋前秦3足鼎立，成为了北方一霸。那么今天就让我们拨开重重迷雾，一起来了解一下兴起于辽西塞外，创建了前燕政权的慕容鲜卑。鲜卑族是中国古代一个重要的部族。有关他们的起源主要有这么3种说法。一是说他们是东胡的后裔，二是说呢他们起源于春秋时期的山戎。第3种是秦朝王图说秦始皇当初派蒙恬带人去修长城，有一伙人呢直接跑到了塞外，后来慢慢演变成了鲜卑人。目前比较被人们认可的观点是第一种，说大致在战国时期，当时的北方除了蒙古草原上的匈奴人，还有生活在今天河北北部和蒙古东部的另一个游牧民族东胡。匈奴的冒毒单于杀父自立以后打败了东胡，这个东胡人呢就由此流离失所，离散流亡。一部分人呢就跑到了乌桓山，就成了乌桓人；一部分呢跑到了鲜卑山，就成了鲜卑人。至于鲜卑山的具体位置已经无法考证，推测大概是在现在大兴安岭的北侧。到了东汉的时候，匈奴分裂成了南北2部分，那么南匈奴呢降了汉，北匈奴一路向西迁徙，鲜卑人的这个力量呢就从这时候开始强大起来，并逐渐分成了3个部分，分别是东部鲜卑、北部鲜卑、西部鲜卑。慕容部就是东部鲜卑的一个分支。慕容鲜卑的早期一直在现在内蒙古老哈河流域游牧，到了曹魏时期在首领莫护拔的带领下，他们迁居到了辽宁西部。因为跟随司马懿讨伐公孙渊有功，这个莫护拔呢获封为帅义王。
从这个时期开始，他们在吉城的北部建立了根据地。这个吉城在哪儿呢？今天辽宁朝阳北票市张集营乡三官营子村。还有种说法是说他在离得不远的易县西南的砖城子。当时鲜卑人流行的发型是坤头，而汉人们呢流行戴一种步摇冠。为了向先进文化靠拢，这个莫护拔呢就把自己的头发竖起来，也戴上了这种步摇冠。人们看到以后呢都叫他步摇，因为口音的问题，久而久之就叫成了慕容。莫护拔呢也不在意，索性呢从此开始以慕容作为自己的姓氏。后世的一些学者们认为慕容应该来自鲜卑语。姚维元先生的《北朝胡姓考》更是指出慕容是早期某位部族首领的名字，以慕容为姓氏是为了纪念。这个慕容鲜卑呢一直走的是亲汉的路线，所以在鲜卑各部当中，他的汉化是最早的。莫护拔的儿子慕延后来跟随冠秋俭讨伐高句丽，获封为左贤王。到了莫护拔的孙子慕容奢归这一代，因为保卫柳城有功，又晋封为鲜卑单于。等到了慕容奢归的儿子慕容伟上台以后，亲近汉族的政策来了个180度的大转弯。当时的东部鲜卑根据所处位置的不同，由北向南分别有宇文、慕容、段氏这么3部。慕容部和宇文部早就有仇，所以慕容伟刚一上台呢，就想要攻打宇文鲜卑。作为藩属，有军事行动是必须要请示报告的。哪成想这报告打上去以后，当时的晋武帝司马炎完全不同意。慕容伟收到答复以后呢，也是很生气，直接领兵反过来寇掠晋朝的边境。司马炎集合了全幽州的兵力前去围剿，结果慕容伟大败而归。面对强大的晋朝，占不了便宜，这个慕容伟呢又去打今天吉林一带的扶余国。这个扶余国是国小民贫，很快就被灭了国。尽管收编了扶余国的力量，但是和晋朝的断交让慕容鲜卑的经济受到严重影响。从前能够通过贸易和贡赐获得的一些物资，现在呢只能靠抢。南北两边的宇文和段氏两部实力强大，要在这个夹缝当中去求生存，光靠拍脑门硬刚是不够的。好在慕容伟呢很快也意识到了这一点，放低姿态向晋朝遣使请降，重新回到了亲汉的路线。随后不久慕容伟本人又娶了段部单于的女儿为妻。此后的慕容部和段部世代通婚。更为难得的是，慕容伟带领族人在元康4年迁居到了大吉城。之后呢，就逐渐告别了过去的游牧生活方式，采取了更加利于稳定的农耕生产方式，拿起锄头去种地，这个经济呢就由此得以转型。除此以外，慕容伟特别擅长发现和培养人才。慕容鲜卑在这之后数十年之间涌现出了一大批兼备文韬武略的能人，应该说和慕容伟这一时期的悉心教导是密不可分的。话说西晋末年，天下板荡，战火纷飞。八王之乱之后，又有永嘉之乱，紧接着是两京倾覆，幽蓟沦陷，众多的士庶百姓流亡到了慕容伟的辖境。仗着赏罚分明，唯才是举，已经被拜为镇军将军，坐拥昌黎、辽东2郡之地的慕容伟，将大批的流亡士人聚集到了麾下。后来成为慕容伟第一谋士，出身河东裴氏的裴逆就是其中一个典型。史书当中的名单很长，这里呢咱们就不做一一列举了。总而言之，这些流亡到辽东的才俊之士，在后来呢也就成为了前燕开国时候的文臣班底。不同文化、不同思想碰撞融合到一起，那么成功的这个小火花就逐渐的被点燃。也正是在这些人的建议下
赶着琅琊王司马睿称帝之前，这个时间点慕容伟派出使者从海上来到建康，劝说司马睿早登大宝。司马睿继位以后呢，投桃报李，晋封慕容伟都督辽左杂夷刘仁珠军事、龙骧将军、大单于、昌黎公。慕容伟渐渐做大，让周围势力开始眼红。那么平州刺史崔璧躲在幕后，暗中联络了段部鲜卑、宇文鲜卑以及高句丽，约定在剿灭慕容部之后，共同瓜分他的地盘。在公元319年的年底，三方势力合兵一处，讨伐慕容伟。三国军队开到吉城，那么慕容伟是闭城不战，坚守不出。与此同时，慕容伟想了一套计策，他派人单独给其中的宇文部送去90劳军，另外两家的段部和高句丽呢，误以为宇文部和慕容伟暗中勾结，不久后呢，就干脆撤兵回去了。转眼间，这三家走了两家，只剩下一个宇文部。宇文部的首领叫西都官，很快放出狠话，说二国虽归，吾当独取之。别看那两家都回去了，剩下我一个，我依然能讨平慕容伟。这个宇文西都官并非是耍嘴，这一次呢，他是几乎是倾国而来，带着几十万的兵马，连营40里。说慕容伟在吉城担心寡不敌众，于是呢就派人去图河，也就是今天的辽宁锦州，准备调他的儿子慕容翰领兵回吉城共同御敌。慕容翰其人是慕容伟庶出的长子，性雄豪多权略，原必公社履历过人。接到老爹的调令以后，这个慕容翰呢深思熟虑，认为当下不应该合兵一处，于是呢，他就请求自己作为一支骑兵，在外围伺机而动，内外呼应才是眼下破敌的良策。眼见慕容翰那边没有任何动静，围城的宇文西都官反而犯了嘀咕，他认为慕容翰素来骁勇，应该尽早的拔掉这颗钉子。于是西都官单独派遣了一支精兵，先去攻打慕容翰。慕容翰在得报之后预先设下伏兵，在中途杀了对方一个措手不及，片甲不留。获得了胜利以后，慕容翰马上乘胜向吉城方向进击，并派人给慕容伟送信。慕容伟在吉城收到消息，第一时间派出三子慕容晃和长史崔逆统领精锐作为前锋，突然出城，直取宇文西都官的营寨。慕容伟自己呢，统帅大军紧随其后。宇文西都官是完全没有想到慕容伟会在这个时候发起总攻，大惊失色之下呢，只能是仓促应战。两军前锋刚一交手，慕容翰的骑兵突然杀到，给西都官来了个火烧连营，整个战场陷入了一片火海之中。宇文西都官这边是军心大乱，惶恐不安，人们一时之间也不知道该如何是好了，只能是四散奔逃。西都官这下是真成了独官，老哥一个跑回了国，鲜卑宇文部经此一役是元气大伤。那么冤有头债有主，造恶之人到了这个时候最是心虚。撺得起来这场战争的平州刺史崔璧，这时候派来了自己的侄子崔涛，假惺惺的向慕容伟取得胜利表示祝贺。正巧呢碰上前来求和的三方使者，三家当面揭穿了崔璧的面目。慕容伟呢得意的带着崔涛来到战场，看到尸横遍野的这个景象，崔涛心里没了底，脸色一片惨白，他内心羞愧忧虑，怕得要死。他不知道慕容伟带自己来战场上到底是个什么意思。那么慕容伟直视崔涛，说了句：汝叔父叫三国灭我，何以诈来贺我乎？说你们前脚忽悠了三家来打我，现在还来我这儿装什么大尾巴狼啊？崔涛听了这话
顿时是汗流浃背，拜倒求饶。那么慕容伟呢，也没有为难他，让他给他的叔叔崔弼带话，说降者上策，走者下策也。两条道摆在你们面前，要么投降，要么跑路。这个崔弼呢是毫不犹豫，连家事都抛弃了，带着几十个随从就跑了路。跑到哪儿去了呢？他投奔了高句丽。现在朝鲜那边有一些姓崔的，就是崔弼的后代。那么慕容鲜卑以1敌3，控制了平州全境。慕容伟留下四儿子慕容仁坐守辽东，他自己呢带着大队人马回到了吉城。慕容部自此以后一跃成为东部鲜卑最强的一股势力。慕容伟在位的49年啊，将一个本来弱小的鲜卑部落发展成了极具实力的东北霸主。尤其在打败了宇文鲜卑之后若干年，几乎是战无不胜。慕容伟的几个儿子都是相当了得的人物。大儿子慕容翰能征善战，同时呢善辅接，爱儒学，从达官显要到贩夫走卒，威望很高，备受爱戴。三儿子慕容晃啊是嫡子，史书记载他是龙颜板齿，身长7尺8寸，雄毅多权略，上经学，善天文。老四慕容仁同样是有勇有谋，屡屡战功，深得人心。慕容翰和慕容仁一个在西，一个在东，把守着慕容鲜卑的两扇大门。高句丽前后2次进犯，全被这哥俩给击退。从此以后呢，高句丽对慕容氏是敬而远之。宇文西都官死了以后啊，他的儿子宇文启德圭当了首领，雄赳赳的出兵攻打慕容伟，结果呢是一战即溃，一溃千里，被慕容晃、慕容仁追着打到老家，过齐国300余里而还，尽获齐国重器，牛马牲畜以100万计，民之降附者数万。宇文鲜卑从此一蹶不振。晋元帝的太兴3年，晋廷下诏以慕容伟为都督幽平2州、东夷诸军事，车骑将军、平州牧、辽东郡公，赐以丹书铁券，常侍单于如故。有晋一朝以来啊，慕容伟是第一个以少数民族首领身份获得这么高名位和殊荣的人。咸和6年的冬天，慕容伟写信给东晋太尉陶侃，希望东晋发兵北伐，和自己南北夹击，共讨石勒。同时呢，慕容伟委婉地提出希望东晋封自己为燕王。陶侃回信说道：夫攻城尽绝，古之诚志也。车骑虽未能围观崔勒，然忠义结成。今腾间上听，可否持速当在天台也。你的忠义啊，朝廷已经知道了，至于能不能晋封燕王，就要看上面的意思了。1年多以后，咸和8年的5月，还没等来晋廷的消息，慕容伟就病死了，享年65岁。世子慕容晃继位。慕容晃呢和几个兄弟之间都有矛盾，尤其是长兄慕容翰以及2个同母弟慕容仁和慕容昭。慕容翰和慕容仁啊，经过多年的征战，自身威望较高。慕容昭呢有一定的才艺，兄弟3个一直深受父亲的喜爱。慕容晃因此对这3个人呢是多有忌惮。刚一上台，他就采取严刑峻法立威，可是反而搞得人人自危，紧张的小空气儿是一天比一天压抑。老大慕容翰看形势不妙，感慨万千，说：吾受事于先公，不敢不尽力，幸赖先公之灵，所向有功，此乃天赞吾国，非人力也。而人为吾之所办，以为雄才难治，吾岂可坐而待祸耶？江湖险恶，身不由己，慕容翰只能是领着儿子投奔了段部鲜卑。段部鲜卑的首领段辽啊，十分钦佩慕容翰的才干与威名，对慕容翰父子的到来喜出望外，并且委以重任。慕容鲜卑在这之后呢，也很快发生了内乱。慕容仁和慕容昭这哥俩
合起伙来想要里应外合废掉慕容晃。事情败露，这个慕容晃呢赐死了慕容昭，派兵到辽东平郭讨伐慕容仁。结果一开始没打过，慕容仁反而取得了整个辽东。这时候周边的宇文部和段部看热闹不怕事儿大，纷纷响应。慕容仁呢一时间搞得慕容晃焦头烂额。这里边尤其是段部鲜卑，不光看热闹，还想着趁乱捞一把。慕容晃、慕容仁的初次交锋发生在他们父亲去世的333年。转一年的334年的春天，段辽派出自己的弟弟段兰和慕容翰前去攻打慕容部的柳城。这个柳城在哪儿呢？今天辽宁朝阳一带。柳城是集城的门户，对于当时的慕容鲜卑至关重要。段兰在柳城最初是吃了败仗的，回去休整了20天，再度卷土重来，发动强攻。士兵们全都披着重甲，手持盾牌，通过云梯从4个方向好像蚂蚁一样昼夜不息的攻城。柳城的守将石从拼死守城，寸步不让，愣是守了10多天也没被攻下来。这时候集城方向的慕容晃很快派来援兵，由于主将求胜心切，这支援兵很快被段兰打败。这个时候段兰提出一个大胆的想法，他想要乘胜追击，绕过柳城，直取集城，但是遭到了慕容翰的反对。慕容翰认为说现在虽然挫败了敌军的偏师，但是并没有动摇他们的根本。慕容晃为人狡诈，喜欢用伏兵，如果我们孤军深入，寡不敌众，到那时候可就危险了。更何况我们这次出兵的目的就是为了取胜，现在这个目标已经达成，何必要以身犯险呢？但是段兰并不同意。他说我军已成必胜之势，哪有撤退的道理你是在担心这样会灭亡你的国家吧？现在慕容仁不是还在东边吗？如果打赢了，我就拥立慕容仁为主，不会让你们慕容氏亡国灭种的。段兰的几句话说破了慕容翰的心思。离开故国实属无奈，大兵压境不是他想看到的。心里这么想，可是又不能承认。于是慕容翰正色说道：我投身相依，压根儿就没想过要回去，故国存亡与我何干？只不过是为了大局考虑，担心你我二人的功名罢了。说完，他就传令自己的部众准备扔下段兰，独自撤军。段兰呢也是没了办法，只好跟慕容翰一起回师。就这样，慕容晃在多方夹攻的形势下，终于获得了一个喘息的良机。说段兰和慕容翰撤兵之后，慕容晃对慕容仁展开反攻，很快将辽东北部收复。收复以后，慕容晃有想法将之前投降了慕容仁的那些郡县百姓尽数坑杀。司马高许赶紧劝阻，说老百姓投降只是出于害怕慕容仁的兵威，杀了他们以后怕是没人再敢归降我们了。慕容晃呢很听劝，理智战胜了冲动，这一带的百姓也因此躲过一劫。辽东北部被收复了，那么辽东南部有慕容仁经营多年，地势险要，易守难攻。慕容晃、慕容仁两兄弟就此进入了僵持阶段。到了公元336年的年初，高许向慕容晃献出了一条计策，说人叛弃君亲，民神动，前辞海未尝动，自人反以来，连年动者3矣。且人专备陆道，天启或者御史武乘海兵以袭之也。这几句话大概的意思是说慕容仁做的事儿属实是人神共愤。之前大海从来没有上过冻，自从慕容仁反叛以来附近的海水已经连续冰冻了3年。况且慕容仁一直专心防守陆路，他绝对想不到我们会从海上去进攻。眼下正是我们乘兵倒海发动奇袭的天赐良机呀！
高许的一番话啊，让慕容晃顿时来了精神。对呀，海上有兵啊，早怎么就没有想到从海上直捣平郭呢？这个平郭是当时慕容人的大本营，大致位置在今天辽宁盖州的西南。慕容晃的大本营集成大致在辽宁朝阳北票市。如果是从锦州南边的海域进入大海，再走到盖州西南的陆地，这一段的直线距离大约是200里。如果海面上冰层够厚，那么这就是一条便捷的高速通道。但是几万部众连人带马穿行期间，万一哪一块没有洞结实，走着走着咔嚓踩出个冰窟窿，这之后的这个后果可就不堪设想了。也正是出于对这一层面的考虑，百官中的绝大多数人都不赞成冒这个险。最后还是慕容晃本人拍板决定，说西汉光武因滹沱之兵以及大业，武计决矣，有举谋者斩。336年的正月19，慕容晃亲率大军入海踏冰而行，直扑辽东湾对面的平郭城。几天以后，当他们突然出现在距离平郭仅有7里处的时候，慕容人终于探听了消息，仓促间集结兵马出城迎战。慕容人满心以为来的只是一支偏师，甚至对左右说，这一回一定让他们有来无回。等到了两军阵前，才意识到这次是慕容晃亲自领着人来了，回肯定是回不去了，只能是硬着头皮作战。慕容人的主力这时候全都在路上布防，留在平郭的兵马本来就不多，两军还没等交锋，就已经有人投降了慕容晃。慕容晃这边是士气大振，大破慕容人。在逃亡的路上慕容人被叛变的部下抓住，五花大绑献给了慕容晃。面对这个胆敢觊觎自己位置的同母弟弟，慕容晃丝毫不留情面，先替慕容人杀了几个叛变的部下，紧接着就刺死了慕容人。这一场慕容鲜卑的兄弟之争，最终以慕容晃大获全胜而告终。公元337年在谋臣封邑等人的劝进下，慕容晃正式称燕王，追尊他的父亲慕容伟为武宣王，以封邑为国相，世子慕容俊为太子。鲜卑人自此终于有了第一个属于自己的国家，历史上呢将其称为前燕。慕容晃称王以后，第一件大事就是要着手消灭段部鲜卑，有这么一个共同目标，让燕赵两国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结为同盟。338年的春正月后赵天王石虎亲率大军，派出舟师10万，步骑7万，兵分两路向着幽州进发，北伐段辽。慕容晃随即在北方举兵响应，段部鲜卑在南北强敌夹击的情况下，最终一败涂地，段辽身死国灭。早前投降到段部的慕容翰仍然不敢去见自己的弟弟，思来想去呢，最后一路向北投了宇文鲜卑。段部鲜卑被消灭了，那么后赵前燕的蜜月期也到此为止。当初的约定是慕容晃会亲率全国兵马听凭石虎的调遣。战争结束以后，石虎认为慕容晃没有与后赵合兵一处，就独自攻打段部，违背了彼此间的盟约，于是呢就以此为由进兵讨伐前燕。石虎一向贪得无厌，人所共知，但是前脚刚打完段部，后脚马上就来打慕容部。慕容晃一时间有点想不明白。这年的5月数十万的后赵大军浩浩荡荡直奔吉城而来，只几天的功夫，接连有36座前燕的城池是望风而降。消息传来，吉城陷入了一片恐慌，连慕容晃自己都十分紧张，甚至在数十万大军黑压压出现在城外之后，慕容晃想到了放弃抵抗，
一走了之。他的帐下有一员名叫穆雨根的将领，在这时候向他劝谏，说大王你可千万不能走啊，你这一走，赵军必然收掠国民粮谷，等到他们兵强粮足，再想回过头来打可就难了。现在只能是固守坚城，伺机而动，奈何望风而遁，为必亡之理乎？听他这么一说呀，慕容晃暂时稳住心神，但是仍然面带惧色，坐立不安。玄图太守刘沛在这个时候挺身而出，向慕容晃请了命，领着几百个骑兵组成了一支敢死小队，突然出城冲击后赵的军队。刘沛带人不要命的这么一闹，所向披靡，斩获而还，城中的这个士气顿时高涨。再加上相国封邑也认为石虎已是强弩之末，慕容晃这才安下心来。有劝说投降的，他就直接回答说：孤方取天下，何谓降也？燕赵双方在吉城相持了半个多月，城里的穆雨根等前沿将领昼夜死守力战，后赵的军队从四面昼夜不停的攻城，一连着10多天，城下已经堆积了无数的尸体，可是终究没有攻破吉城。石虎眼见一时半会儿克城无望，无奈之下呢，下令全军班师撤退。就在后赵撤军之后，慕容家的又一位军事天才开始登场。慕容晃的第四子慕容恪奉命带了2000骑兵出城，伺机追击石虎的大军。慕容晃应该只是意思意思，没想到这个慕容恪超规格的完成了任务。尽管当时的慕容恪只有15岁，却已经是满腹韬略，颇通兵法。面对比自己多出几十倍的赵军，他选择先是一路尾随，然后在天刚蒙蒙亮，人睡得正熟的时候，突然发起进攻。撤退中的那个赵军一时间根本弄不清到底来了多少敌人，数十万大军就这样稀里糊涂被2000人搅和得乱了手脚，纷纷丢盔弃甲，抱头鼠窜。慕容恪领兵是一路追杀，切瓜剁菜一样，最终斩获了3万余骑而还。这是一代名将慕容恪的第一次登场，当时的后赵可以说是全线溃败，只有一支军队最终全身而退，指挥这支军队的人叫石敏。前燕方面趁着胜利收复了所有城池，并且更进一步将势力开始向后赵境内发展。之后的几年，彻底撕破脸皮的燕赵双方战争不断，中国北方距离又一次大乱也已经越来越近。慕容晃虽然称了王，但是地盘仍旧比较有限。他一方面呢向东晋称藩，一方面想方设法想要攻灭地处东北的另2股势力宇文鲜卑和高句丽。宇文部一直被慕容部打压，这时候的首领已经换成了宇文义斗归，这是个心胸狭隘、嫉贤妒能的人。段部灭亡了以后，慕容翰投奔了宇文义斗归，但是义斗归一直提防慕容翰，担心他有一天会取代自己。慕容翰一时英雄，落到寄人篱下的田地，为了免遭义斗归的迫害，只能像孙膑一样装疯卖傻，纵酒狂欢，烂醉如泥，披头散发，高歌嚎哭，这都是比较好的状态。状态不好，甚至会大小便失禁，沿街拜跪乞讨。宇文鲜卑举国上下都相信了他的演技，渐渐的也就放松了监视。慕容翰由此得以周游宇文部全境，将山川地形、军事要道牢牢记于心中。说有这么一天，打南边来了个商人，若无其事地找到正在沿街乞食的慕容翰，并向他说明来意，说我是燕王派来的。慕容翰听了以后呢，不发一言，只是用手摸着胸口，向人微微点头。
这个商人回到吉城，如实的向慕容晃禀报。慕容晃呢，也是微微点头，但是他说了句：“汉欲来也。”慕容翰啊，是时候回来了。对于慕容翰的出走啊，慕容晃比谁都清楚，自己这位大哥当年并没有反叛之心，实在是因为自己的猜忌，才让他流落他国。想到这些，慕容晃下令为慕容翰打造了趁手的弓和箭，安排那商人再度前往迎接慕容翰回国。商人把弓箭埋在道旁，再秘密的告知慕容翰。公元340年里的某一天，慕容翰悄悄偷了宇文义斗归的宝马良驹，带着2个儿子在道旁挖出弓箭，就开始朝着燕国的方向纵马狂奔。义斗归那边啊，很快就派了100多骁骑追赶，眼瞅着就要追上了。慕容翰一把拉住宝马，调转马头，对追兵隔空喊话，说：“我是久客思归，不劳各位远送。过去啊，我是故意装疯骗你们的，现在我一身武艺尚在，希望诸位不要逼我动手。”几句话说完，引来对方一阵哄笑，根本不理他这一茬，继续纵马直突。慕容翰心想啊，是时候表演一下真正的才艺了。于是呢，再度喊话说：“我在贵国啊，好歹住了那么长时间，实在不忍心痛下杀手。你们可以把刀立在100步以外，我如果能够一发而中，你们就回去；如果不中，我束手就擒，让你们来抓。”这伙追兵当中啊，为首的一个人在听了以后啊，示意停止追赶，来到距离100步的地方，解下佩刀，插到地面。慕容翰那边是猿臂轻身，弦似满月，嗖的一箭射去，正中刀环。一招100步射环，像极了当年吕奉先辕门射戟。追兵们当下心服口服，纷纷散去，不再追赶。回到吉城，慕容晃亲自迎接大哥归来。人生已多风雨，往事不必再提，相逢一笑，前嫌尽释。慕容翰归来后的第2年，公元341年的10月，慕容晃正式将都城迁到了柳城以北一座新建的城邑。因为地处龙山之西，慕容晃将其命名为龙城。迁都后的第2年啊，在慕容翰的建议下，慕容晃兵分2路东征高句丽，并且将主力布置在崎岖难走的南路，以慕容翰、慕容霸为前锋，出其不意，一举攻破了高句丽的都城还都。高句丽王高昭连老娘都顾不上，单骑逃出城外。随后慕容晃下令刨开高昭的祖坟，把高昭父亲的遗体打包装车发回国内，又带上高昭的老母胜利班师。完都算是完犊子了，高昭也没了高昭。为了换回自己老爹的遗骨和老娘，高昭从此以后啊，不得不乖乖听话，遣使称臣，再也不敢寇掠燕境。高句丽被打得没了脾气，接下来也就轮到了鲜卑宇文部。344年的2月，慕容晃以慕容翰为前锋将军，慕容恪、慕容霸、慕宇根各领一支人马，兵分3路，直取宇文。宇文义斗归派出麾下的头号猛将射夜干，精锐尽出迎战燕军。两军一照面，慕容翰出阵单挑射夜干，两人交战正酣之际，前燕军中一员小将慕容霸突然冲出战阵，趁射夜干没有防备，一刀将其斩落马下。主帅被杀，宇文部是不战自溃。前燕乘胜追击，一举攻破了宇文部的都城。宇文义斗归流亡到了漠北，最后呢，客死他乡。雄豪一时的鲜卑宇文部就这样亡了国。宇文部的移民啊，一部分被慕容晃内迁到了昌黎一带，这一支的后人到了南北朝后期建立了北周，另一部分啊迁居到了漠北。到了隋唐时期，形成了另2个游牧民族，分别是西和契丹。
慕容翰在战争中被宇文氏的乱箭射伤，回国以后呢，一直养病不出。然而他的弟弟这时候对他又有了猜忌，有人诬告慕容翰谋反，这个慕容晃呢，干脆趁机送去毒酒，任其自裁。慕容翰在生命的最后一刻，端着弟弟送来的毒酒，说道：“吾负罪出奔，继而复还，今日死已晚矣。然劫贼跨据中原，吾不自量，欲为国家荡一区下。此志不遂，没有遗恨，命矣。”说罢，慕容翰将这一杯毒酒一饮而尽。这位不可多得的一代名将，在辽东三部鲜卑之间辗转一生，最后呢，饮恨而终。在完成了统一辽东的艰巨任务以后啊，公元348年的9月，16国时期的第一位东北王慕容晃因病医治无效，于龙城归了西，时年52岁。他的第二个儿子慕容俊顺利继位。慕容晃临死前啊，特意交代慕容俊说：“现如今中原未平，正是用贤任能之时。你四弟智勇兼济，才堪任重，你要信任他，以成我未竟之志。”这里所说的慕容俊的四弟就是慕容恪。事后证明，慕容晃啊没有看错人。1年多以后，趁着后赵内乱，冉闵杀胡，慕容俊是兵分3路向南进发，先取得了幽州，又打下了半个冀州。不久后呢，就发生了咱们在前面讲过的莲台大战。慕容恪用他的无双智计，巧妙利用了冉闵的性格缺陷，一举擒获冉闵，顺势围困了邺城。围城3个月，邺城城中吃光了粮食，人肉再度成为了市井间的硬通货。3个月以后，邺城的士兵们开城投降，冉闵的儿子冉智被俘虏，黄河以北各地郡县相继投降。公元352年的冬天，燕王慕容俊在蓟城，也就是今天的北京，正式称帝。慕容鲜卑从慕容伟开始，历经祖孙3代60多年的苦心经营，终于入主中原。中华大地自此后又回归到了3足鼎立的局面。和之前不同的是，南方的东晋一弱独存，北方的前秦前燕两强并立。三国中以慕容氏建立的前燕实力最为强劲，然而遗憾的是，慕容氏的强劲并没有持续足够的时间。随着秦燕争霸，风云变幻，有一位一代英杰即将登场，而他的出现也将会让之前的众多风云人物黯然失色。感谢您收看收听烽火赵东南的节目，片中内容全部取材自关秀正史。如果喜欢，请把它分享给您身边的朋友们。五胡十六国的故事仍在继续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